赶在餐厅开门营业前积极备好火锅料，等待客人上门消费，每个细节都不能马虎，才能让人有宾至如归的感觉。为了留住辛苦又缺工的餐饮人才，连锁火锅业者已从元旦起帮正职员工加薪。我们的内外场的服务人员薪资从37,500元起，跟去年相较调整幅度大概是5-8%。那区主管呢，薪资则是上看65,000元。尽管2024年才开始，但有许多企业已经宣布加薪。知名连锁火锅逐渐就宣布内外场人员调薪5%-8%不等。素食店麦当劳祭出正职全面调升2,000元，干杯集团锁定基层正职社员也要调升10%的薪水。我们预计增才的部分的话会达到550人，那我们的强调重点是无经验起薪可以达到40,000元以上的一个基本的一个薪资。除了帮正职员工加薪，餐饮业也积极向求职者挥手。根据人力银行调查，今年有57%的企业在第一季有加薪计划，增才意愿最高的以餐饮住宿与休闲旅游夺冠，其次是批发零售业与贸易、科技资讯、金融保险与会计统计和传统制造业。什么缺工状态的情况下，厂商加薪的一个意愿也是比较热络一些的。不过整体来看，还是以这种绩效式的一个加薪为主，其中是加薪还是属于少数的一个状况。人力专家指出，由于国内物价上扬，许多员工都期望透过加薪抵消物价上涨压力。至于调查企业征才开出平均月薪大约是38,387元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